紧急情况，马提亚斯巡逻时，发现电网被人捡了。院子围墙上的防护电网最下面那根线被小偷其2头剪断，只剩1节梢头，幸好被马提亚斯及时发现。剪电网的线是非洲小偷管用的伎俩，小偷一般都是先踩点好大户，然后试着去剪掉电网，看看家里是否住人，也是测试电网有没有通电，会不会出现报警声。小偷找上门，恰巧小五家的电网一直就是摆设，电源开关许久没开过，之前其实也开过一段时间，但院墙外的野藤长得太高，风一吹就碰到电网，只要电源打开，家里报警器一天到晚的叫。小五嫌听着烦，就把电源直接切掉，没想到倒给小偷行了方便。马提亚斯提议，之后他和木头头轮班，一人值1夜，不能给小偷有任何的可乘之机。小偷剪电网的那面墙高度不够，但凡个子高点、体态灵活点的人，有点助力就可以翻进来。墙外正好是大野地，小偷要翻墙，那更是一点顾虑都没有。现在知道住非洲有个保镖的重要性了吧？虽然有点亡羊补牢，但小五还是去把电网电源打开。果然，一接通，报警器就在那呜呜呜的叫个不停。为了警示暗处的小偷，也为了提醒周边住户，小五决定电网电源就这样开个半小时，就要让10里8乡的人知道有小偷在这片活动。听着警报声，马提亚斯的眉毛皱得更深。作为保镖，小偷都来剪电网了，自己还不知道，这简直是对他职业的极大侮辱。触景生情，小五想起刚来非洲第2个月发生的事，那还是大白天发生的事。小五在家，没想到4个大汉破门而入，压根就当小五是透明，直接明抢。这是在中国，那绝不可能发生。初来乍到的小五不敢反抗，也不能反抗，只盼着这4大爷拿够了赶紧走。事后，小五再回想起这事，心里依然发怵。就在电网被剪的前2天，小五就意识到不对劲。那几日，胡同口总有3、4个人在那待着，不像等人，也不像路过，反倒像在跟梢。看见小五和2保镖经过，几人还假意接打电话，那画面就和中国电影里盯梢他人的特务一样。小偷来踩点时被察觉，大意了，都被盯上了，也就说明小偷早就来踩过点，对于家里的人员情况也是相当熟悉。再住下去，就相当于将自己暴露在危险之中。当务之急，先修好电网，再找房子，不搬家。心里总不踏实，心里不得劲，做什么事都不顺利。虽说小五也可以去办理合法持枪手续，但为防个小偷来场生命之战，太不划算。他们是光脚的，他们无所谓，小五不一样，中国大好创业青年，前途一片光明。他可舍不得拿他的小命去和小偷拼，解决安全问题还是从尽量避免出发，能不制造矛盾是最好的。事不宜迟，小五当即就联系修电网的小哥，先把电网修好再说，要让小偷发现被剪的电网一直没恢复，估计都敢大摇大摆的走大门进来偷。随后又联系中介，下午去看房，如果一时找不到合适的房，就再去多养几条狗，啥都不带就来修电网。这电网小哥上门也是气人，空着手来，一看是围墙上的电网断线了，又说要出去找梯子，这办事效率换在国内，怕是饭碗难保了吧？马提亚斯看着也着急，等不了电网小哥回去取梯子，便从附近朋友那借了一架给他。与马提亚斯这急上火一比，木头头就显得有点欠揍，一个人坐在树荫下，拿着手机，开着蓝牙，听着收音机，正惬意的享受休闲时光，果然年轻呀！谁允许你们砍这些野藤的？电网小哥顺着梯子爬上墙，小五让他在修电线的同时，顺手把野藤剪一剪，免得电网修后一通电，又呜呜呜乱叫个不停。但电网小哥不敢动手，生怕没有得到授权，让他赔钱。这大野地的东西都爬我家来了，我还要谁同意？电网小哥是谨慎过了头，外面大野地呢，找谁同意？非洲可不流行土地公。
电网小哥听后也没再纠结，只是要求额外加1万，当做捡野藤的手工费。这顺手的事，还额外收钱，进来连接个电网线，开口就要2万当地币。凭技术吃饭，没辙，这钱必须得付。可这顺手的活都不乐意干，那谈不了，既然要花钱，还不如让马提亚斯干，这钱让自己人赚，小五心里才舒服。马提亚斯，上。电网小哥修好线一走，小五就带马提亚斯出去看房子，已经和中介约了几家，看看有没有合适的。木头头留下看家，都被盯上了，家里可不能再断人，挑大别墅去。中介带去看的第一套房子，外部条件还成，小洋楼，院里2棵又高又大的棕榈，把院子衬得更加气派。小五粗略环视四周一圈，发现这户人家狗圈多，户型怪，房间全清水，窗户格外多不说，窗帘还破败不堪，越看越看不下去。房间小，还没空调，2楼的房又是阁楼，房间不够用，没法租。马提亚斯倒是喜欢这户，住的条件反正比马赛部落的家里好，他又不挑。没想到这魁梧大汉还有柔情的一面，小五下楼时，马提亚斯居然站在花墙前自拍。看完这一套就没了房源，小五只好先回家，等明天再继续。没有一套相中。第2套房，远看星星闪闪，进去一看，安保措施也还不错。原来是旧房翻新，中介解释，这房子1周后就能完付，但小五等不了。小五打趣着马提亚斯，问他觉得怎么样。马提亚斯尴尬又不失礼貌的笑了笑，哈哈哈。马提亚斯没看上，就连一向要求低的马提亚斯都没看上，那就没有再看的必要了。小五现在住的房，3天后房租到期，没有时间等这套房装修完成，只好让中介带着继续看下一套。No good。一到下一套房子，马提亚斯率先进了大门，但他扒着大门，连里面都不愿意进，就朝小五直摇头。小五过去一看，没有电网不说，院子里还是原生态的大泥地，这套不像大别墅，倒像烂尾楼。上楼一看，更有意思，客厅老长老长的，从这头到那头都可以跑步前行，每个房间都很狭长，空间上的视觉效果让小五很不舒服，不舒适，没有居家的那种幸福感。卧房虽然大，但都没有卫生间。2人退下来时，正巧遇到别的中介带人也在看房，小五没有竞争望，就把这套房留给有缘人吧，差点被崩。走，下一套。相当的费劲，住这
不找10个保安在里守着，晚上觉都睡不着。再找不到就要睡大街。一行人又驱车赶去了下一套，这一套的风格最接近小五的需求。整体不大，室外该有分区都已做好，房子外观看着也挺好。一进去，先是客厅，左侧是开放式厨房，从厨房绕上去2楼的楼梯，整个装修风格都趋于当地人的生活习惯。上楼一看房间，马提亚斯直摆脑袋，看来又美相中，居然有个房间墙体泛黄，还只贴了一半的瓷砖，内部基础装修太差。2楼除了主卧面积大点，配套齐全，别的房间都太小，外面耐看，里面实在不行，看不过去，还不如现在小五住的那房子，起码每个房间都有卫生间。连着看了3天都没找到合适的房子，再找不着，小五真得睡大街了。今天继续约中介，小五打算换个区，地盘看远点，试试能不能找到合适的房子。木头头，看家哈，我去给你租大别墅去。全达式的找，到了约定的房子前，一进门就看见有人在做植物养护，细节见成败。小五一看这行为，就能反推出房主的为人。2楼房间还算板正，有空调，有卫生间。小五派出马提亚斯去砍价，但中介需要和老板申请后才能回复。最终几人几番商议，最后以160万当地币的价格成交。找房子这事总算是尘埃落定，中介约着房东明天来签合同，一切就绪，就等乔迁新家。Nice.